知道为啥一到过年我都不全给烫成了不？咱也不说好看不好看，沉不沉，就是咱能不能接受这一不打理这头发看，跟那个雷打的雷劈上的，第二天一起来都普普通啊，成坨的不？好不容易用咱的蛋白，叫头发养好啊，养的降水灵的，你再一烫，万一再烫灰了、烫焦了，你说我心疼知道不，姐妹们啊？过年都这几天，咱做个一次性的造型，都跟网呢，再做个一次性的虽然说你看这家里这头发也干啊，也上头发，但是嘞，一抹蛋白，它都过来了啊。还有咱的氧化蛋白，好些姐妹不知道咋用的，用法简单的很，就这样洗完头，它是这种头泥的这种质地啊，用毛巾擦拭不滴水，然后给它发干发烧，给它往上一涂啊，不用梳不用拽，特别是梳不通打结的地方，抹上去之后啊，几乎都是秒秒吸收的。来，给它全头涂。有时间套袋焖一会，没有时间咱就直接带头发都带头发膜去用，一涂一冲水一顺到底。孩子这头发摸着得劲儿，随便撩，随便吹，随便晃，这头发还顺还滑，这质感这光泽，做完蛋白这塞着这头发都发沉。做完头发，姐妹们可别忘了做护理。你不管是永久性的还是一次性的，烫拉染漂之后啊，抓紧时间，姐妹们啊，赶快给它补。咱这个氧化蛋白，姐妹们啊，都是你不做头发的，咱过年了啊，也叫头发养。咱可以先拍2包试试。但是呢，姐妹们啊，我建议啊，你买3包。咱们正常的保养头发是半年一个周期，正好咱1包是2个月，3包正好是半年。还有就是拍3包划算，拍3包给他赠1包，再给他赠1包，99块9，到手5包。足足1500毫升，这又少不了用。好饮用，姐妹们，7.56云美颜都开着了啊！可多姐妹们都用老1年了，好用，姐妹们，点点击啊！